大家好，欢迎回到任我行天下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下春节期间搭乘日本航空商务舱从达拉斯 DFW 机场飞东京羽田机场 Haneda 来回的体验。简单一句话，亮点不少。废话不多说，走起。这次的行程还是从达拉斯 DFW 机场的 Terminal D 出发。日本航空也是 One World 寰宇一家联盟的成员，所以它的国际商务舱旅客可以使用 American Airlines 美国航空公司的 Flagship Lounge。上次伊比利亚航空商务舱飞马德里的视频已经介绍了这个 Lounge，这次就不啰嗦了。想看那个视频的同学可以点击上面，或者在这个视频的介绍里面点链接。直飞我们这次航班的飞机是一架空客 A350-1000。说实话，是第一次坐这个新机型，我还是很期待的。早就听说日航最近新装备的 A350-1000墨镜侠商务舱体验很好。几个月前订票的时候还是老的777-312，结果最后人品到位，日航提前在这条航线上用上了新的 A350。这架 A350-1000有6个头等舱、56个商务舱、24个豪华经济舱和155个经济舱。商务舱座位是121配置，我选的是后面一个舱里右边靠窗的位置。视频里等一下会介绍座位的情况。坐下来没多久，空姐小妹就端来了日航的果汁，味道还行。起飞之前没事干，先玩了玩前面这个巨大的 RFE 控制屏，24寸的4K 触摸屏，体验非常丝滑，毫无卡顿。除了触摸控制外，座位旁边还有一个控制器，我试了试也挺灵敏，不过还是有点小，还是没有在大屏上一通乱点来的爽。起飞以后还玩了一会儿旁边的窗户，是触摸控制的，调节起来速度不快，但是效果不错。暗的时候基本不透光，亮的时候透光很好。这个航班航程一共13个小时，起飞后没多久到了巡航高度，开始第一餐，算是中饭吧。餐桌板在旁边的小台子下面，这样转出来的。我是在网上预定了的，可以选日餐或者西餐。我是飞去的时候选了日餐，回来订的是西餐。这里是菜单和酒单，有兴趣的同学可以暂停看一下。这里是日餐和食的头台，挺精致，不过很淡，要了点酱油、盐和胡椒，好吃了不少。主菜是三文鱼和鸡腿，没有期待中的那么惊艳。那个方纸包里是米饭，这个蓝莓焦糖布丁，这个甜点还行，总的来说中规中矩。倒是这个红红的小千纸鹤的筷子架挺别致的。我还尝了尝他们的日本 whisky，查了查好像是白州的，不懂，但是感觉一般。吃好喝好，该睡觉了。咱们先来看一看这个过夜包，外面看没什么特别的，里面东西也比较简单。不过这个 USB-C 充电线和这个小的手机架其实还挺实用的。下面咱们再来看看这个商务舱的座位吧。这个座位值得手动点个赞。首先很宽敞，座椅21英寸宽，放平是2米长的床，座椅旁边的空间也很多。再就是座位设计的很有道理，台面地方挺大，我的手机、笔记本、耳机，还有咖啡、水瓶等等等等都有地方放。储存空间也不少，屏幕旁边这个柜子是挂外衣的，屏幕下面是座椅放平的时候放脚的地方，这个下面可以放包包和鞋子，很宽敞。左边还有一个放鞋子的地方。座位旁边有个放钱包、眼镜这些小东西的空间，然后是各种灯，都是用手边这一排按钮控制。
这个是个挺漂亮的座位灯，下面有个小的阅读灯，脚头也有个灯。充电的话可以用交流电 USB-A 和 USB-C， 还有这个手机无线充电的小台子，插口位置也都很合理，不像有些航司感觉充个电戴个耳机电线会把人绕死。这个座位还有个非常好的设计，就是这个小门儿，要睡觉的时候把门拉上，不管是靠窗还是靠过道的座位，私密性都非常好。再来看看这个座椅，可以完全放平，这个是国际商务舱的基本素质了。不过人家这个座椅不光是配个床罩，还有个挺厚的、非常舒服的床垫，让座位光光的啥也没有的美国航司们情何以堪呐、躺下来的空间也真的挺宽敞，脚头也不憋屈。有点遗憾的是，这趟航班没有睡衣，但有个这个开衫的厚睡衣一样的东西，只能借用，不能拿走的。因为是白天的航班，所以我尝试着睡了一下，结果不出意料的半个小时就醒了。没办法，看看电影吧。这个大屏幕看电影还真过瘾，还有机尾和机头的实时摄像头可以看。这里要隆重介绍一个科技感满满的设计，就是这个坐在座椅里的音响系统，就在你脑袋靠着座椅这块儿，两边是耳机，可以折起来贴着耳朵听声音。我试了一下，声音调到最大，还是稍微有些弱，但还是很可以用的，不完全是个绣花枕头，是那些嫌戴耳机麻烦的同学的福音。当然，日航也给配了降噪耳机，日航自己的标牌，效果挺不错的。这次航班的第二顿饭是可以任何时间任意点的，我就点了个鳗鱼饭，味道好的我只好后来又来了一份。不过日航给的东西确实量都不大，像这碗面，点餐的时候我特地问空姐量有多大，她很夸张的说很多，结果上来没两口就吃完了，味道倒是真不错，毕竟是3万多英尺高空的一碗热汤面，舒服。后来这份和鳗鱼饭一起点的和食套餐也还行。这趟航班上是有 WiFi 的，不过不是一直好用，好用的时候速度还行。看 YouTube 视频肯定是没戏，但是发个微信、查个 email 还是没问题的。这里是商务舱旅客 WiFi 的价钱，好像还行。从羽田飞 DFW 的回程航班，座椅、硬件什么的和去程一样，就不多说了。这里就说一下羽田机场日航的 lounge 和回程的餐食吧。羽田机场里日航有好几个 lounge，在国际出发的 Terminal 3就有2个，商务舱旅客可以用那个 Sakura 樱花 lounge。这个 lounge 在114登机口旁边，注意不是那个在112登机口旁边的头等舱 lounge，很容易搞错。lounge 里面不小，人也不少，尤其是中间的餐饮区附近。我去的时候是早餐时间，菜品有西式的，也有日式的。西式的就是炒蛋、香肠、waffle、croissant、土豆之类的早餐老面孔。日式的有牛肉咖喱、乌冬面等等。这个小麻团和晴鱼非常不错，吃了很多。离餐饮区稍微远一点，各个方向都有挺宽敞的休息区，离吃的越远越安静。每个座位还有个二维码，可以扫码订一些服务，包括特殊的菜品，比如清真食物，还有淋浴预订，淋浴免费，但是要预订。回程的航班酒水和去的时候一样，但餐食完全不同。这里给大家看一下菜单，我选的是洋食，就是西餐了，还尝了尝日航的特调无酒精的饮料，颜色挺浪，甜甜的，挺好喝的。头台是个海鲜沙拉，味道挺好，就是生的海鲜还是没有熟的吃得惯。
主菜的牛排 filet 虽说没有最嫩，但是想到在1万米高空最难搞的就是这个2次加热的牛排的火候，也可以点赞了。最后一份甜点草莓慕斯加一杯咖啡，圆满结束战斗。第二餐和来的时候一样是任意点的，我点了碗面，还有一份日式牛肉，味道都很不错。万米高空难得的美味。来去2趟航程，见到的都是空姐，没有空少。服务态度是真不错，反应速度很快，而且不是热情过分到烦人的那种。服务这块是满分。总结一下吧，日航的餐食很不错，但可能比我的期待值稍低一点点，大概90分吧。座椅100分，机上的娱乐控制系统100分，服务100分，lounge 90分，平均96分。我没坐过中东土豪航司的商务舱，所以这次说实在是我坐过的最好的商务舱体验。最后看一下在东京降落的机身镜头实时画面吧。多谢大家观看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请点赞、订阅、评论、转发。